飞机马上就要拆了，这几天我们心情都很难受，特别是红哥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安慰红哥。这个场地，红哥花了大量的心血，花了200-300万个 W， 还没开业就结束了，心里有太多的不甘。这围墙以前的准备来个1.7米到2米的就可以了，但是红哥说要做就做好，然后这是3米的围栏，那是网球场用的，基本上是这个今年最好的。红哥做事就这样，要么不做，做就做最好。现在马上要拆了，没办法，难受。还有这火车，这太阳能电池板是我们拆下来就在这撞的，我老表红哥做的。这火车的位置以前是放飞机的，第一次飞机从那里过来，然后用吊车吊过来。你看那个路灯有多高，当时费了多大的心血。想想你刚来的时候卡在高速路口，我们去接你，为了不影响交通，半夜我们去转场。再见了，老伙计，把飞机旁边轮胎清了吧。本来这个轮胎是做卡丁车赛道用的，现在用不上了。拆飞机的时候也来试。就这样了，明天再过来帮忙吧。